所以，那每到了伊这个新村，哦，咱的游戏内底嘞，哦，都有咧互人点灯。那当然，咱点的师傅伊嘛有咱有一个机会啦，哦，除了讲咱在村里之外，然后咱的厝边隔壁、咱的亲戚朋友，咱拢会当甲伊鼓励，哦，咱拢会当甲伊鼓励。那么，咱可能哦，大家所点光明顶落来钱，咱拢就是。哦，会当真正来推动这个服务，哦，会当来推动这个服务，来建立了这个观念，哦，为大家来布置就对了，哦，啊，咱当时啊，就讲，咱若是标呢，哦，去点灯，有当时啊，哦，因若咧做迄老店，用迄钱去甲请迄个清凉秀，哦，清凉秀听有无？哦。啊，讲你头顶迄个镜头，请迄个清凉秀，刚好。而且伊若开伊倒落咧摆，刚好，真的。哦，这是咱毋知呀。所以讲咧，咱伫佛堂内底，会当用咱布施代志来救度兄弟姊妹的慧眼，哦，会当咧啊，去外开放。在即、這个，若讲有船，就有爱有水呐。哦，有船无水，即只船嘛袂走起。哦，啊，所以讲个啊，有即个机会咧，啊，讲互咱大家咧，哦，啊，搁另外一种，互咱会当布施，哦，爱当点灯的即个因缘。哦，啊，即、這个点灯咧，哦，就是讲咱有迄、那个，哦，这是咱旧年啦。哦，旧年咧，那么咱点灯咧，除了讲伊这个啊，做伊旧年拜之外咧，当然咱搁旧年边啊，哦，啊，伫这个细粒灯、线灯五百，哦，啊，这个大粒灯，这个大粒灯一线灯三千，啊，六点的，哦，啊，所以讲咧，咱希望讲特别咧，哦，安尼有哪会当用药，哦，因为伊泰国咧。